北京时间10月20日，中国女排结束了杭州亚运会的比赛任务后，全队已经进入到了休假之中。上半年的密集比赛确实对于中国女排来说是一次残酷的考验。通过这大半年的集训和比赛之后，中国女排也在不断提升，更加成熟。看上去，这支中国女排已经在变得越来越强，也让大家对于中国女排新周期的发展充满了希望，更让大家对于中国女排的巴黎奥运之旅有着更好的憧憬。目前来看，中国女排这支队伍最大的问题还是主攻位置。自从进入新周期后，张常宁和朱婷在先后完成手术后逐渐淡出国家队。两个人作为中国女排东京奥运会时期的绝对主力，两个人都贵为奥运冠军主攻，实力毋庸置疑。两个人的离队让中国女排主攻位置上的竞争力大打折扣。虽然李盈在高速成长，但是却无法让中国女排具备跟世界顶级强队抗衡的实力。李盈需要有人站出来分担进攻端的压力。包括新周期，我们看到中国女排一线队并没有新人可以涌现出来，无论是王昀露还是仲慧，都很难取代朱婷、张常宁的作用。所以说，大家都期盼着朱婷、张常宁可以早日归来。只要这两个世界冠军可以联手回归的话，中国女排新周期重返巅峰，站上奥运冠军领奖台就指日可待了。事实证明，朱婷回归的态度非常明确了。但是张常宁手术之后一直没有进行恢复训练，想要重返赛场有难度。而且张常宁已经跟随吴冠希前往乌鲁木齐生活，吴冠希加盟了新疆男篮，所以说张常宁也是夫唱妇随，大家也都感觉张常宁很可能要开始享受婚后生活，不会再去复出参加比赛了。而在此前接受采访的时候，张常宁的哥哥张晨却意外摊牌表示张常宁还在积极康复之中，这也意味着张常宁还没有放弃重返赛场的目标。而在近日，我们又收到了好消息，张常宁已经开始恢复训练了。如果说相关媒体爆料的属实的话，这也意味着张常宁有望在未来一年的时间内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到最佳，争取参加新赛季排超联赛的同时，更有望代表中国女排参加明年的国家联赛以及奥运会。这无疑给中国女排吃下了一颗定心丸。有了朱婷和张常宁的回归，李盈也如释重负。有了两个重炮的驰援，李盈身上的担子减轻了不少。看到张常宁的恢复训练喜讯传来，相信朱婷、李盈盈也一定会高兴地喜极而泣。我们也期待着中国女排新周期重返巅峰。